我叫何志成，这是我和他分手后的第6个月又7天。其实我到现在还想不明白，为什么他不告诉我不爱的理由？可能他有自己的心事吧。当然我也不例外。有时候我的心情就像过山车一样，上一秒还是白天，下一秒却成了深夜。我当然明白为什么天空要下雨，但令我想不通的是，自从他离开之后，心中的雨却停不下来。他最近有没有跟你提到我？怎么可能啊？不是啊，情侣之间吵架这本来就是很正常的事情啊。所以他真的没有跟你提到我吗？有就说啊，又没有关系。好啊，没有就算了，先挂了。喂，你在干嘛？哦，没有啊，我就想说打电话找你聊一下。哦，你要去看电影哦？好啊，那我先不打扰了。没有打给我的话，要记得跟我说。好，那就先这样了，拜拜。我去拿拖把。这是我室友大黑，他跟我念同一间学校，平常最大的爱好就是约别人喝酒、打麻将。我操，牛逼！哦，2颗都盖起来了，我操！是吗？自摸、删掉，还有。车钥匙借一下，我去跑山。好啊，你车不要给我用坏掉。不会啊，不会。好，这样小心啊。虽然在外人他看起来不太可靠，但他依然是我最好的朋友。我要走了。这么晚了，你要去哪里啊？我要去夜店。夜店有什么好玩的？那边很吵你不要走好不好？好不好玩关你什么事啊？放开我，何志成，我跟你没有任何关系，懂吗？神经病。何志成，何成，何成，你干嘛喝那么多酒？有什么关系？女朋友在选就有了，她突然走掉，肯定是绿你啊。哦，你不要吵了。不说这个，你后天要不要喝酒？是谁？在哪里？我约3个妹子在这里喝酒，可以看我照片。有料吗？有是有啊，但我现在真没有心情。好啊，你到时候东西收一收，我们就这么说定。好，随便你高兴就好。不找你。有人说，电影和记忆最大的区别就是，电影是假的，是由一个又一个的镜头组成的，而记忆分不出真假，它随时浮现在眼前。我将它留在这里的东西收了起来，是时候也该放下过去了。
怎么样？有料吧？哎，坐，当自己家里。干什么事啊？带那么多酒来干嘛？那我们家开酒拉什么事啊？有什么关系啊？大家开心一下又没什么。哎、你在讲什么悄悄话？约会了没？那你的水就要杯里。哦，终于来了。来，喝酒。不要那么害羞嘛，大家都不认识，没关系，我们家喝完就认识好不好？来，干杯！你怎么了？怎么一脸不开心的？我想你应该是刚分手吧，不然怎么可能带他出来玩，你一个人闷闷不乐的？我的事很复杂，你不会懂的。你不说，我当然不知道啊。可是你讲了，我搞不好会理解。我们要去夜店续团，你们要去吗？我才不要那边吵。我不是在问你啦。好吧，拜拜。拜拜。你的房间可以借我休息一下吗？有点累。好，那边那间就是。那你可以陪我吗？结果他说要休息，真的只是睡觉。他连外套都没有脱，就躺在床上睡着了。那个晚上过得很漫长。我看了好几部电影，吃了2碗辛拉面。到快天亮的时候，我出门买了2份早餐。当我回来的时候，他人已经走了。其实我整个晚上都没有睡着，只是躺在床上一动也不动。我期待着昨晚能发生些什么，却又希望什么都别发生。我害怕面前的男人和他一样。记得那天跟他分手时，我哭了整整3天。后来每当有人提起我们为什么分手，我总说，因为我成为不了他。之所以这么说，是因为这句话是他提的分手理由。我当初也想了好久，却也没想明白。也罢，就好像买回家的鱼放在缸里，你看它们无忧无虑的游着，但从来没有想过它们真的快乐吗？这个问题谁也回答不上来，可能只有鱼自己清楚吧。我真没有想到，在那天之后，我还能遇见他。吴总大半夜的在这边啊？我家住在附近啊，很常来买吃的，反倒怎么都没有遇见你。可能我们擦肩而过很多次了吧，只是我们都没有发现而已啊。那我先回家喽，明天见。明天见。要干嘛？结果接下来的每一天，我们都会在半夜2点坐在便利商店聊天。
从一开始短短的2、3分钟，变成好几个小时。人们说爱情是循序渐进的，但当我发现的时候，我已经爱上了这个女孩。不知道这次我能不能成为她，也不知道她会不会出轨。但我知道的是，12月是我过得最开心的一个月。喂，最后，我一个人在街上走了好久，一次次的离别让我内心五味杂陈。在我最空虚的时候，用爱情填满自己，但也是这份爱情让我学会了怎么样爱一个人。即便我们最后没能走到一起，不晓得他现在过得怎么样，也不知道他是否有成为下一个他。但我唯一知道的是，我不后悔拥有这些回忆。